不要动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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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最后一下，倒计时，就像上面七六五四三二一，好。然后大家不用担心厕所的问题，特别好解决。我这个剪完之后，我女儿还有一个刘海。前面头一个，那原来在香港都是剪的齐刘海，不可以打两个字。哦，好好好，违禁词。哦哦哦。菲菲，你没去吧？蒋丽莎又直播了，这次不是卖货，而是给自己三个孩子剪头发。和粉丝聊天时也透露是为了省钱，但不得不说，蒋丽莎的手艺确实好。帮儿子剪头发时，整个头发都打薄了，但完全没有缺一角。给两个女儿剪头发倒是相对简单，只是剪了一下发尾。最后不少粉丝表示不卫生，厕所会堵，蒋丽莎立马拿出卫生纸开始掏马桶，真的很拼了。